还有什么？这是什么鬼？看这个是，这两个有什么差？绿色跟红色。这有什么差？看我模拟。那就是说红色标签牛奶，首尔牧场牛奶。哦，这是羊奶吗？首尔牧场鲜奶。这怎么越来越神奇？这是绿标牛奶。九。130°这个应该才是标准的，这个是什么？它的灭菌方式就不太一样，125°四秒跟300°两秒。还有什么东西呢？高温杀菌，低温杀菌。刚刚翻过是写那个红色是火海，比较所以比较深一点。那我要喝比较深的、啊。那这个好像是就是绿标牛奶，意思比较，我也不知道。他写说多重清洁，清洁口味，清洁充电，所以就是比较干净的意思。那我要喝比较原汁，这个那我要喝原汁原味，处理过了。那这个还比较便宜耶。这是玻璃瓶吗？塑胶瓶。好，欢迎。要看日期是不是？6月14号，15号，后面有15号。哦，是不是？哦，啊，15号有吗？没有吗？哦，那是14号，那是15点。没啦，都一样。排东西的，就是把那个后面的。